要右转是不是？好。你要办离合哦，烧一个机哦。所以才对吧？Holy shit! What the fuck? Motherfucker! 什么情况啊？这是？哇，这beautiful。要到了，哇，超漂亮的！小心哦，防土哦。
大家好，我欧文。首先呢，我们感谢各位的支持，我们现在已经突破了1000订阅，达到了我们一个里程碑。那我跟教授呢，为了感谢各位的支持，那我们打算办一个抽奖。那我们要抽的就是这个袖套跟我们的帽套。那这两个呢，都是我们平常会在用的一个装备啊，因为就是很方便，而且又实用，所以才会抽这个给各位这样。那我们详细的这个抽奖办法呢，会在我们的片尾里面。那我们再次感谢各位的支持。